最近我家猫天天晚上蹦迪，吵得人睡不着觉，烦死了。为了能睡个安稳觉，于是我把它关到门外，自己不睡不让别人睡。但是，我必须得想办法治它。Tomorrow， 布洛，关人之后晚上不让人睡，白天睡得比谁都香。睡着了，布洛。哎呦我的妈！你是真懂。哎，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我错了。不准动。听说让猫咪晚上睡觉最好的方法就是白天不让它睡。布洛，来睡觉了。本以为终于能睡上一个安稳觉，但是睡觉睡觉睡觉。哎，日西山黑了天，我来关上城门，上了锁栓，那么世家道有酒有枷锁。